要去玩啊，到处。没有。没有。周末你们也休息的吧？恰好是上周末下雨了嘛，今天下。晚上有空可以出去玩了吗？市中心玩有意思的，因为害怕地铁晚上没有了。一号线要到10:30，11点。对。5号线能到的，你就是走到那个新庄那边打个车回来呗，出去玩吗？办公室的人打个招呼，让我们公司的司机去接你们，没关系的。哇，吓死我了。Thank you.
像搭积木一样。这边这边要载架了，哦，这边要载架了。哇，太帅了！咱们的合影。